哇，我进去了。没想到是你写的吗？是我写的。词曲都是。这个歌有给别人唱吗？没给别人，今天第一次唱。不要给别人，给我留着好吗？好。那你说了的要给我钱哦，别忘了啊，要说话算数哟。绝对的说话算数。好，我们全场一起再来聆听你的歌。好，那我开始唱了，不要扯我这不好那不好的哟。走着。世界的东方有一座灯塔，让黑夜航行不再害怕，正义的种子在这里发芽，一只鹅指着豺狼称霸。好吗？来抖音极速版看视频领现金。